家好，我是新车房小沈。有一位外地的粉丝啊，在当地4S店做保养的时候啊，感觉费用高，他就到当地的小的修车厂进行检修。检修的时候啊，说这个空调皮带和这个发电机皮带质量不太好了，就更换的是所谓的原厂产品。使用没多久，打开空调的时候都有一些噪音。现在我们来听一下。通过我们刚才的观察呀，是这个张紧器和皮带摩擦的声音。这个张紧器换的好像也不是原厂的，这个皮带换的好像也不是原厂的。待会儿我们拆下来看一下。这个皮带用了没多久，背面啊有一些轻微的龟裂。这个皮带的这个槽现在已经几乎是磨到底了。我建议大家在购买这个皮带的时候啊，把正厂和副厂的做一下对比。这个张紧器啊，用了也是没有多久，跟皮带是一块换的。现在这个皮带轮上已经磨出沟了。现在我们把真正原厂的配件安装上去以后，看测试一下响不响。好，现在我们把皮带安装好，来测试一下。打开空调。通常我们打开空调的时候有异响，我们首先检查的就是空调皮带和空调皮带的张紧器。如果出现故障以后啊，它这个确实会导致我们发电机和这个压缩机是在一体的，会导致我们这个不发电，空调不制冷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在更换这个配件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配件这一关把握好，以免上当受骗。大家有任何用车问题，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“新车房小沈”进行提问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